哎妈呀，自家散养的小鸡下的蛋可好吃了。好啊，卖鸡蛋。又在这儿买鸡蛋？哎，老板来买鸡蛋了。再来5块钱了。哎，好嘞。给你5块。哎，阿姨你也给我来5块钱了。哎，好，稍一等啊。来，我给你整了。哎，这楼盘卖的鸡蛋买卖还挺好嘞，这一天都挣不少钱。要不行我也去卖鸡蛋。嗯，靠谱。卖鸡蛋嘞。我也卖鸡蛋嘞。卖鸡蛋嘞。我也卖鸡蛋嘞。哎，我说你这小美女，你怎么回事？我卖鸡蛋你怎么也喊卖鸡蛋呢？大妈，那我在这买鸡蛋碍你什么事儿了？你买你的，我买我的呗。啊，我说你干什么不好，还非得跟我一样卖鸡蛋？你那鸡蛋能有我的鸡蛋好吗？那我这鸡蛋怎么了？我这可是溜达劲儿下的，你那个呢？大妈，什么叫溜达劲儿？哎，你这小孩什么也不懂，不跟你说了。大妈，快，拿送些鸡蛋。嗯，好嘞。卖鸡蛋喽！哎呦，这哪么爷来个买鸡蛋呢？哎呀，不用管了，不用管。帅哥，你过来看看，俺家鸡蛋也好吃。恁家鸡蛋也好吃啊？我看未必吧。你大妈家的鸡蛋可是溜达劲儿下的，恁家那个鸡蛋是什么劲儿下的？离家出溜达劲儿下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大妈没联系，我给你看看啊。来，给你。看见没有？你那不行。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喽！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喽！哎呀，美女，今天变聪明了啊！我卖鸡蛋，你卖西红柿了啊！大妈，我本来就够聪明了，好不好啊？卖西红柿了！嘿，说些啥这是？卖鸡蛋喽！卖西红柿喽！卖鸡蛋喽！卖西红柿喽！大妈，你今天又在这买鸡蛋？哎，老板又来买鸡蛋了。行，给我来拿点。好嘞，小伙子，你过来看看我这西红柿啊！你回去炖个西红柿鸡蛋汤，更好喝了。西红柿？哎，是呢啊。快来！人家这个西红柿好吃啊。小伙子，你得放心吧，俺家的西红柿啊，都是这一家的地种的。哦。啊，闻着味儿那么好吃，先给我来点。好嘞。还要来呀？俺家的西红柿看着就新鲜呀，你给我炒点吧。好嘞，美女，来，你给带着直接装啊，给好那个装的装。大妈，我鸡蛋。哎，做好了，做好了。正好回家做个西红柿鸡蛋。好嘞，做好了，美女。慢走啊。大妈，看怎么样？我这西红柿快卖完了吧？你还剩你么事？美女，你别高兴太早了，我这鸡蛋卖完了，你那西红柿才能卖完。卖鸡蛋了，卖鸡蛋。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了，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，卖韭菜。哎，美女，这今天不光卖西红柿，又卖上韭菜了。对呀，西红柿炒鸡蛋，韭菜炒鸡蛋。倒可以的，真歹毒哈，占了我多少便宜。大妈，你能不能这么说呢？谁占你便宜啊？我这叫捆绑式销售啊！销售，你那也是捆的我这鸡蛋。什么叫捆你的鸡蛋？这也说了，那你鸡蛋卖出去了，你也不能给我钱，是不是啊？那你非得在这卖，你不能上别的地方去卖？哎呀，你这小姑娘这个嘴上，真不会说话了。卖鸡蛋了。
卖韭菜，卖鸡蛋喽，卖西红柿，卖韭菜喽。大妈，你给我拿点鸡蛋吧。哎，好嘞。小姑娘，你过来看看我咋有韭菜呀？回去煮个韭菜炒鸡蛋。哎呀，够好吃啦！好好想吃韭菜了，给我来点吧。好嘞。来，美女，3块钱的。好嘞，账号啊。嗯。好了，10块钱的。好嘞。那我再来买啊。好嘞。哎呀，大妈，你看，买完了吗？都。人家鸡蛋还送你没事啊，你要是买不了啊，你看我这还有两个韭菜叶，那给你，你都拿回去啊，我炒个鸡蛋吃吃哈。不跟你说了，我得先吃了哈。你这小姑娘这一点素质都没有。大妈，等明天我得来陪着你卖，省得你一个人啊怪寂寞的。拜拜。瞅你得意的，要没有我这鸡蛋捆着，能卖那么好吗？哎，气死我了！哎，卖鸡蛋了啊，卖鸡蛋了，卖鸡蛋喽，卖韭菜，卖角蛙，卖西红柿，卖黄瓜喽！哎呦我的妈！凡是来买我菜的，免费送鸡蛋。哎，我说美女。你这不在这捣乱呢吗？啊，我在这卖鸡蛋，你免费送鸡蛋，你这是恶意竞争啊！大妈，我就恶意竞争啊？那我这鸡蛋是你的吗？不是啊，那是你刘德军家的？也不是，那不就行了吗？那你这也是纯捣乱呢！我人家花钱买我鸡蛋，你那免费送，你这不纯捣乱吗？大妈，这是我的鸡蛋。我想怎么卖，我就怎么卖。你这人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你，卖鸡蛋了，卖韭菜，免费送鸡蛋。气死我！卖鸡蛋，卖韭菜，卖韭菜，免费送鸡蛋。卖鸡蛋了。卖西红柿免费送鸡蛋，卖黄瓜送鸡蛋喽，卖鸡蛋喽，卖饺子。给我来10块钱鸡蛋。哎，好嘞。小伙子，我在那免费送鸡蛋。啊？你别管他，别管他。鸡蛋。他那鸡蛋不好吃，我这是溜达鸡下的。啥溜达鸡不溜达鸡不都一样吗？哦，给我看看，你这鸡蛋哪么个送法？小伙子，这条菜啊，你买哪样的？我都送你个鸡蛋。啊，挺好。行，那给我来点西红柿。好嘞。哎呀，这大角瓜新鲜。哎呀，我刚从地里折的。行，给我盛俩。好嘞。再给我拿点韭菜。行行行。鸡蛋我自己随便拿，好不好？好嘞。来，我给你装兜。好嘞。得装两个韭菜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是。哎呀，这韭菜这个味儿闻着挺一样。来，小伙子，拿好啊。多少钱？10块是吧？啊，4块。哦。好嘞。哎呀，4块钱买了这么多菜，还有免费送的鸡蛋，厉害！下次还来卖啊。好嘞，好好的来哈。行。慢点，小伙。什么人呢？哎，卖角蛙送鸡蛋，卖韭菜送鸡蛋，卖西红柿送鸡蛋喽，卖鸡蛋了，黄瓜送鸡蛋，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送鸡蛋，卖鸡蛋了。我这鲁少我就挑金，你这买菜也送鸡蛋，是金子吗？啊，对对对，我买什么菜我也送鸡蛋。那你给我来点黄瓜吧。好。
好嘞，给我来点那个小瓜。好嘞，还有这个西红柿。这西红柿我上次买的就更好吃了嘞。哎呀，这家东西放心吃啊，绝对新鲜。我得送你两个鸡蛋哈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。美女，我也送你四个鸡蛋哈。哎呦喂，你这也太会煮买卖了，我都不用买鸡蛋了，你是？吃好再来哈。好好好，一会儿去。我去哈。好嘞。走，快快，好，等好哈，美女，卖酒啊，卖韭菜送鸡蛋喽，卖鸡蛋了，卖西红柿送鸡蛋喽，卖鸡蛋了，卖黄瓜送鸡蛋喽，卖鸡蛋了。大妈，看。买完了，真是不好意思了。拿吧，回家吧。再见。哎，这小妖精，哎，气死我了。哎，再不能来这小区卖鸡蛋了。哎，我再来卖鸡蛋呢，好好在这开菜市场了都。哎。